弟兄姊妹大家好，欢迎来到、今日的敬拜。在这里呢、祝愿大家在新的一年尊主为大，让我们的灵以我们的救主为乐。在诗篇第96篇这里讲一至九节，这里讲话，你们要向耶和华唱新歌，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歌唱，要向耶和华歌唱，称颂他的名，天天传扬他的救恩，要在列国中述说他的荣耀，在万民中述说他奇妙的作为，因为耶和华是伟大的，该受极大的赞美，他当受敬畏过于诸神之上，因为万民的神都是虚空的偶像，但耶和华创造了诸天，尊荣和威严在他面前，能力和华美在他的圣所之中。列国的万族啊，你们要归给耶和华，要把荣耀和能力归给耶和华，要把耶和华的名当得的荣耀归给他，带着礼物进入他的院子，要以圣洁的装束敬拜耶和华，全地都要在他面前战栗。让我们一起低头祈祷。天父上帝，实在是莫大的恩典，今日我们能够透过互联网，能够同弟兄姊妹同心合意一起敬拜你，就让我们的生命在万国当中述说你奇妙的作为，就让我们的生命在万国当中彰显你的荣耀，让我们的生命不再倚靠世界，乃是倚靠主你而活，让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的教会属于主你的教会列宣家，在主你的带领之下，在你的仆人带领之下，成为一个永不磨灭的灯台，彰显你的荣美，彰显你的国度。我们祷告交托奉靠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阿们。在过往的一星期，我们的言行举止有没有合神的心意呢？抑或我们仍然带着那个老我去行事为人呢？求主洁净我们一切的不洁和不义，让我们这一刻以心灵诚实去歌颂敬拜这一位三位一体的独一真神，诗歌献给我天上的主。在我心中有千百万心声，来呈献给我天上的主，愿赞美颂扬都一一归给你，主你是伟大完美，在我心中有数不尽感恩，来呈献给我天上恩主，愿见证传扬主恩典多么美，感激你常顾念扶持，齐真心呈献赞美给你，尽我心意颂唱每片的诗句，齐举手呈献敬拜，永远归给你，为你我献上颂赞。在我心中有千百万心声，来呈献给我天上的主，愿赞美颂扬都一一归给你，
主你是伟大完美，在我心中有数不尽感恩，来呈献给我天上恩主，愿见证全日主恩典多么美，感激你常顾念扶持，齐真心情献赞美给你，尽我心意重唱每片的诗句，齐举手情献敬拜，永远归给你，为你我献上颂赞，齐真心情献赞美给你，尽我心意重唱每片的诗句，齐举手情献敬拜，永远归给你，为你我献上颂赞，为你我献作活祭，让我永化作活祭。你是我王，我要天天紧靠着你，愿将真心奉献，如云彩飘到你面前，现将更新的我呈献给你。你里面，唯有你永远也不改变，容让我心如此呼唤救主千百遍，直到那日再见你的面。你是我神，你是我王，你最清楚知道我心，你是我神，你是我王，我要天天紧靠着你，愿将真心奉献，如云彩飘到你面前，愿将更新的我呈献给你。你是我神，你是我王，你最清楚知道我心，你是我神，你是我王，我要天天紧靠着你，愿将真心奉献，如云彩飘到你面前，愿将更新的我呈献。
其实怎样才可以做到一个合神心意的人呢？最重要当然就是要听神的话了。神一切的教导都已经列明在圣经里面。但是我们每一日会花多少时间去读神的话语呢？让我们能够看重神的话语，就好像诗篇119篇11节所记载。我将你的话藏在心里，免得我得罪你。
今日选读的经文是《撒母耳记上》16:1-13，请留心恭听神的话语。耶和华对撒母耳说：你为扫罗悲哀要到几时呢？我已经弃绝他作以色列的王了。你把膏油盛满了角，然后去吧。我要差派你到伯利恒人耶西那里去，因为我在他的众子中已经预定了一个为我作王。撒母耳说：我怎能去呢？扫罗听见了必定杀我。耶和华说：你可以带一头母牛犊去，就说我来是要向耶和华献祭。你要请耶西参加献祭的筵席，我就会指示你当作的。我指示你的那人，你要为我高立他。于是撒母耳照着耶和华的话去行。他到了伯利恒的时候，城里的长老就都战战兢兢地出来迎接他，说：你是为平安来的吗？他回答：是为平安来的，我来是要向耶和华献祭，你们要自洁，与我一同参加献祭的筵席。撒母耳使耶西和他的儿子自洁，要请他们来参加献祭的筵席。他们来到的时候，撒母耳看见以利亚，就心里想：在耶和华面前的这位，必是他所要高立的。但耶和华对撒母耳说：不要看他的外貌和他高大的身材，因为我不拣选他。耶和华看人不像人看人，人是看外表，耶和华是看内心。耶西叫亚比拿达在撒母耳面前经过，撒母耳说：这也不是耶和华所拣选的。耶西又叫沙马经过，撒母耳说：耶和华也不拣选这个。耶西叫他的七个儿子都在撒母耳面前经过，但撒母耳对耶西说：这些都不是耶和华所拣选的。撒母耳问耶西：孩子们全都在这里吗？耶西回答：还有一个最小的正在牧羊。撒母耳对耶西说：你派人去把他带回来，因为他没有来到以前，我们决不入籍。耶西就派人去把大卫带回来，他面色红润，眼目清秀，外貌英俊。耶和华说：就是这一个，你起来高立他吧。撒母耳就拿起圣油的角，在他的兄长中高立他。从那天起，耶和华的灵就大大感动大卫。后来撒母耳动身往拉马去了。读经完毕，愿神藉着他的话语祝福大家。弟兄姊妹大家好，好高兴能够在这里再次透过互联网和大家分享神的话语。我在未开始分享神的话语之前，我想特别代表普通话事工的弟兄姊妹向大家问安，祝愿大家在新的一年，我们的心一样尊主为大，我们的灵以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为乐。在上一个主日，李牧师已经同大家讲解咗今年我哋今年嘅主题，就系拥戴我主为王。而今呢一季咧，头一季咧，我哋将会透过旧约嘅几位王去学习。
在上一个星期李牧师的讲道里面有特别的那个注解，特别对我是印象深刻的，就是他讲了两个问题的根源。第一个就是忘记主过往救赎的恩典，这个是其中一个问题的根源。第二个问题的根源就是各人行自己看为对的事。弟兄姊妹，今日当我们看见我们的问题，或者当我们面对罪恶的问题，或者当我们面对自己的问题的时候，往往都是在这两个根源上面不断地打转。一个就是我们忘记了过往救赎的恩典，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成日都以自己看为对的事为我们作为我们的行为的标准。这个就是我们经常讲的问题的根源。上一个礼拜李牧师已经在这里跟大家讲得非常清楚，但今天我们感谢神的恩典，让我能够在这里跟大家先分享一位合神心意的君王，那位就是大卫。我们特别会从撒母耳记上16章1至13节来到去学习。在我们未开始之前，让我一起低头祈祷。天父上帝，我们多谢主你的恩典，因为你赐下你宝贵的话语，让我们能够透过你的话语去一同的学习。我们更感谢你赐下圣灵，因为没有圣灵，我们不能，我们看未必看得见，听未必听得明，但是靠着圣灵，我们能够进入你的话语，让我们能够听得清楚，读得明白。天父上帝，今日我们就透过主你合你心意的君王大卫的身上学习，让大卫的人生对列宣家的每一位弟兄姊妹能够作为陶造的机会，让我们在2021年都能够带着一个合神心意的心来到过每一天。多谢主你听我们祈祷，奉靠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阿们。在未读到撒母耳记上16章1至13节怎样去看撒母耳去拣选大卫之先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两节的经文，分别是撒母耳记上的13章14节。请听我读出：但现在你的国王位不长久，耶和华已经为自己找到一个合他心意的人，立他作自己子民的领袖，因为你没有谨守耶和华所吩咐你的。在一段经文里面，撒母耳记上13章14节，我们看到这个你讲的是扫罗。神对扫罗讲，你的王位不会长久，因为神已经找了一个合他心意的人作为以色列民的领袖。原因很简单，因为扫罗作为神所拣选以色列的第一位王，没有谨守耶和华所吩咐的。我们在剛才咪讲咗，就话我哋一开头我哋讲咗话问题嘅根源，其中有问题嘅根源有两个，一个就係忘记咗神救赎嘅恩典，另外一个就係看行自己看为对的事。我哋喺扫罗嘅身上，我哋喺首先我哋喺士师记，我哋经常读到呢一句说话，就係、是、他行他自己眼中看为对的事。呢、这个就係一切问题嘅开始。首先，当以色列的王就是代表神来到统治治理这个国，这个有一个很重要的认知，就是代表神。扫罗随意而行就是问题，随自己心意而行就是问题。无论外在的环境有多迫切，扫罗和其他以色列王一样，就是都是要代表神去治理以色列人，亦即是说他们所行必须要符合神的心意。但是我们一直看到扫罗并没有这样做，反而是随自己的旨意而行，让自己的眼光看着 四边周围的问题，让看四边周围的挑战，就用自己的想法去解决当前的问题，没有去依靠神。这个就是扫罗最大的问题。亦都因为咁样，喺撒母耳记上13章14节，神话你因你嘅王位必不长久。喺第二节经文咧，我哋睇到新约
使徒保罗在《使徒行传》十三章二十二节那里讲话，废去扫罗之后，又为他们兴起大卫作王，并且为他作证，说：我找到耶西的儿子大卫，他是合我心意的人，必遵行我的一切旨意。在这里使徒保罗在这里讲到就说，神废了扫罗之后 兴起大卫作王。但是这里有一句很特别的说话，我读这段经文很多时候呢、过了就算，但是我看到有两个字呢很特别，就是神说我为他作证。这个是一个很大件事，作为一个作为创造天地万物的主，他为大卫作证。因为为什么呢？因为他是、大卫是神合心意的人，必遵行神一切的旨意。当我们看到一个在无论是撒母耳记上十三章神去怎样去惩戒扫罗，或者在使徒行传同样是十三章，我们怎样看到神为大卫作证，始终都是关乎一个重要的一个根基，乃是合神心意。所以今天我们就要透过一个合神，怎样去思考合神心意，合神心意代表了什么呢？就让我们在透过撒母耳拣选大卫的过程来学习。当然当我们要学习大卫的生平，就必须要透过他大、当然我们要学习透过大卫合神心意，就要应该要看过他的生平，所以我们一起会去看。我今天为合神心意拣了三个分段。第一个就是合神心意的人不是以世界的标准来衡量的。第二，合神心意的人是需要面对苦难的。第三，合神心意的人是要成就神的计划。就让我一起看看。首先，合神心意的人不是以世界的标准来衡量。弟兄姊妹，我们都有一套标准来到去选择一个领袖。就算如果我们今天，我们很多时候刚刚过了去的，无论是任何的选举，我们看一个候选人，当然我们很需要他透过他的嘴巴话给我们听他的政纲是什么。更同时在潜意识间，我们会为这个候选人打分，究竟他的穿着是怎样啊，有没有台型啊，有没有领导者的风范啊等等。我们是用一套标准去选择领袖。好记得呢，喺我未嚟到呢度读神学之前，我喺一间美国公司工作。有一次呢，有机会呢喺上海呢能够为呢位总裁呢去介绍即将要开幕嘅上海嘅项目。当时呢我哋喺度等候总裁嚟到会议室嘅时候，我哋远远见到嗰位总裁嚟到行緊埋嚟嘅时候，我同我同事都讲咗一句说话，呢种有好有一种呢领袖嘅风范，有种气行埋嚟喺度行埋嚟我哋嗰度。呢种气质就係一种外在嘅表现，佢表现出佢就係呢间公司嘅最高领导人。呢种外在嘅表现往往呢係我哋选择领袖嘅条件。但是合神心意的人不是以世界的标准来到衡量的。为什么呢？因为在撒母耳的时候就已经是这样了。因为首先我们看看撒母耳他怎样，其实他都是以他自己的准则来到衡量领袖的。为什么呢？在撒母耳记上十六章第六节。我们看到说，他们来到的时候，撒母耳看见以利亚，他们就是耶西的儿子。因为呢，撒母耳被神告知要去到耶西拣选将来以色列的王。那撒母耳来到耶西那里，那叫耶西叫他的仔来了。那他们来到的时候，撒母看见以利亚、心里面说什么呢？在耶和华面前的这一位必是他所要高立的。好有意思的一句说话。嗱，当撒母耳睇见以利亚行埋嚟嘅时候，心喺佢耶和华喺面，依位咧就系咧耶和华所要高立嘅。点解呢？因为喺第七节嗰度讲啦，因为咧当然系耶和华对撒母耳讲，不过咧，因为点解撒母耳会认为以利亚系神要所高立？因为佢睇佢嘅外貌同埋佢高大嘅身材。认为他这个就是有领袖的风范，这个就是应该世人眼中看为似的领袖。
但是耶和华跟他说，我耶和华看人不像人看人，人是看外表，耶和华是看内心的。撒母耳以他的一套标准去选择王，这一套标准是有历史根据的，有历史 有记忆的。为什么呢？因为当撒母耳去选扫罗的时候，扫罗同样是在个民族当中最高的位，而且是很靓仔，很有领袖的风范。所以当撒母耳要选另外一位王来代替扫罗的时候，很自不然就会想，一定是一个高大英俊潇洒的一个领导，就成为以色列王的以色列的领导者。但是神在这里晓谕撒母耳，话乜嘢呢？神佢话，我唔系睇外表，神系睇内心嘅。乜嘢系内心呢？其实咩叫内心呢？就系当一个人遇到困难同埋挑战嘅时候，佢是否系会被呢啲情况所吓到？喺啲困难同埋挑战中，一个合神心意嘅人系一个倚靠神嘅人。喺一个困难同埋挑战当中，一个合神心意嘅心系以倚靠神嘅心为心。即是说，当他面对前面的挑战，面对外在环境的困难的时候，他第一个不是想着用自己的方法去解决，而是以倚靠神为作为根基。我们在不同的诗篇，尤其在诗篇34篇，我们会看到当时大卫面对很多不同的困难，面对不同的挑战的时候，他第一个要做的就是求告耶和华。在这些诗篇里面，我们看到大卫是如何身陷险境，但是我们都更加看到大卫的态度是倚靠耶和华。这个就是合神心意的人应该有的态度，也即是神所说，我看他，神看他的内心。今天我们面对困难，可能跟大卫所面对的不一样，但是对我们来说，我们要问的就是，当在困难的面前，我们该如何回应呢？我们是否以倚靠神为开始，定是以自己的方法为优先，认为神不清楚我们的情况呢？撒母耳学到一个功课，那个就是神所在意的不是世界所在意的。撒母耳一开始以为他自己意见就是认为以利亚，或者是我们之后读到亚比拿达，或者是撒玛。但是撒母耳看了以利亚之后，又有冲动认为他要代替扫罗，但是他知道神的回应，回应就是他神是看内心不是看外表的时候，撒母耳开始有个转向。为什么呢？因为当无论是亚比拿达又好，撒玛来到面前，撒母耳的回应就是不是这些。因为为什么？个个都是高大英俊潇洒，他都认为，因为撒母耳知道神是看内心，他在等候神的应证。亦即是说，在拣选的过程当中，撒母耳不依靠他自己的智慧，不依靠他自己的聪明，不依靠自己的记忆，反而是依靠神。他就认识了上帝在这一方面想要他学习的，而他即刻让这个学习活在他的生命当中。弟兄姊妹，我们当我们见到撒母耳学到的，就是他知道神的心意，他认识了神多一点。我们认识神可能很多时候是透过主日学，或者透过讲道，这些都是重要，但是更加真正的认识，就是怎样能够将学到的东西活在生命里面，让生命的经历能够帮助自己，能够将这个认识不再是停留在头脑里面，是停留在，反而是进入内心里面，成为生命的一部分，而不是挑战一来就忘记了上帝。第二个合神心意的人是需要面对苦难的。当我们想到苦难的时候，我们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呢？避免啊，怎样可以避免苦难？其实我们很多时候都在尽量想办法去避免苦难，但是一个合神心意的人是必须面对苦难。因为我们看到大卫，诸如为作为一个合神心意的人，作为以色列的王，他不是一帆风顺，反而是面对不断，很多时候的面对不断的追杀，无论是扫罗的追杀也好，或者是他被他自己儿子追杀也好，我们看到大卫所面对的困难不是一般人所面对的。
合神心意的人不是应该一帆风顺的吗？不是，合神心意的人是需要面对苦难，因为在面对苦难面前人人平等，没有一个人能够避免苦难，因为我们面对一个是罪恶的世界，我们是活在一个罪恶的当中，我们是要面对苦难。但是大卫之所以是合神心意，因为他有颗单纯的心。但是我们见到他，但我们更加看到的就是他在苦难中里面认识上帝。当他，当大卫，刚才我们讲了他要面对苦难，尤其我刚才在大家同大家分享诗篇三十四篇，当时他是面对很多的，当然面对逃难，甚至乎要扮癫，在人面前扮癫，连食物的食物都没有，他面对家庭四分五裂。但是在过程当中大卫认识上帝，在过程当中大卫求告上帝，上帝就救他脱离一切的什么呢？不是苦难，是恐惧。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我们面对困难，面对挑战的时候，我们第一样就是什么？恐惧。我们很害怕的，我们面对，我们面对困难，面对挑战是非常之害怕，这个是人之常情。但是当大卫在这里求告耶和华，神就将他的恐惧拿走。为什么呢？因为他知，因为大卫知道如果没有神的应许，没有一件事可以发生在他身上，没有神的允许，没有一个人可以动到大卫，亦都因为这样他可以安然入睡，可以有平安。但是苦难挑战并没有因为这样而离开他，但是他反而是用一个不同的眼光去望。合神心意的人是需要面对苦难，但是合神心意的人是用一个不同的眼光去面对苦难。第三，合神心意的人是要成就神的计划。当我们在到撒母耳记上十六章十二节，我们读到，让我为你读出，耶西就派人去把大卫带回来，他面色红润，眼目清秀，外貌英俊。这里讲到大卫其实都很英俊，但是就没有讲到他高大，我相信他都不是很高的了。不过 anyway， 重要的就是耶和华讲话，就是这个，你起来高立他。当大卫被高立，耶和华的灵就大大感动大卫。我们见到神与他同在，要预备，神要预备大卫 在大卫的身上行出神的计划，就是要用大卫来到治理以色列。神要用大卫的一生来到成就他的旨意。我们读到在大卫的治理底下，以色列国是如何的拓展边界，成为了一个非常繁盛的一个国，世世代代都以大卫作为王为傲的。还有神的话语亲自的去印证神是怎样，大卫是怎样成为合神心意的人。但是一个合神心意的人始终都是人，而且是罪人。这个我们在大卫的身上读到，我相信大家都很熟悉。但是一个罪人怎样能够堪称为合神心意呢？就是恩典。这个恩典不是因为大卫不要为自己的恶行负责，这个恩典不是因为神冇以佢嘅恶行忘记佢嘅恶行，反而系因为大卫喺神嘅面前清楚认证自己系一个罪人，求神怜悯佢嘅时候，神嘅信实就喺大卫身上展现，亦都喺我哋嘅身上展现。点解我可以咁样讲呢？因为喺大卫之后有一个人，佢一生冇犯过罪，而且系完全依照神嘅旨意嚟做每一件事。没有违抗神任何的旨意，反而是处处展现神的属性，并以他的生命来到荣耀神。这位就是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不是用世界的标，不可以用世界的标准来衡量，因为为什么？因为他出生的地方不是在宫殿，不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反而是在马槽里面。耶稣基督要面对苦难，他一生就是面对不同的苦难，就是要与神完全的隔绝。还记不记得在十字架上，当耶稣基督在说话，我的神，我的神，你为什么要离弃我的时候，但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在十字架里面，在十字架上面，耶稣基督没有说我好痛我好痛，我好痛，为什么你要钉我，或者说我的门徒为什么你要离弃我，或者说为什么门徒你为什么要出卖我，
反而是说我的神，我的神，为什么你要离弃我？一个合神心意、遵行神心任何旨意的人，耶稣基督为什么会被神离弃？就是因为没有被神离弃，没有十字架，今日就没有救恩。没有十字架，没有救恩，今日我们就不能够与神和好，我们就不能够跟耶稣一样有个复活的生命，我们就不能够有一个喜乐的生命。也都是因为这样，耶稣基督单独背起十字架，忍受所有的侮辱和痛，并更加的是与神分离。他所希望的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能够获得救恩。弟兄姊妹，一个合神心，我们都在一个合神心意的人的里面，就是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我们在主耶稣基督里面，我们得着永恒的盼望。在这个新的一年，当我们拥戴我们的主为王的时候，有没有想过，当想过这个拥戴是因为他的牺牲，是因为他的信服？我们拥戴他不是唱唱歌那么简单，而是用一个生命来回应，让我们的生命就像一首歌一样唱出他的救恩。这个就是我们在新的一年需要呈现的，就让我们一个生命来到，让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来到拥戴我主为王。今天在合神心意的人是一个是不以世界的标准来衡量的，合神心意的人是需要面对苦难，但是用一个不同的眼光去看苦难。合神心意的人就要去成就神的计划。今日我们作为神的子民，作为神的儿女，我们有责任要去将福音广传。这个就在耶稣基督在马太福音28章19节那里讲的。我们要成就神的计划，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参与。再一次盼望大家在新的一年，我们拥戴我主为王，我们活出一个合神心意的人生。让我们一起一同祈祷。主耶稣基督，我多谢你，当日你在十字架上所面对的，因为你被拒绝，今日我们就能够被父神接纳，不但成为父神的子民，更成为神的儿女。在2021年，我们可能会面对很多不定，很多的困难，但是在困难当中，求主你让我们认识你，将我们的恐惧放低，穿上救恩，戴上救恩的冠冕，带着一个平安的心来面对前面的路。就让我们列宣家的每一位弟兄姊妹一起彼此建立，彼此鼓励，一起拥戴你就是我们的主为王。感谢你听我们祈祷，奉靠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阿们。以下落来我们会有半分钟安静的时间，让我们再一次去思想刚才所领受的信息。一生爱你，亲爱的宝贵耶稣，你爱亚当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
是我的喜乐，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亲爱的，宝贵耶稣，你爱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是我的喜乐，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弟兄姊妹大家好，现在是奉献的时间，让我一起为奉献祈祷。天父上帝，我们多谢你，多谢你今天透过你的话语去教导我们如何能够成为一个合神心意的人。天父上帝，我们知道合神心意的人不是以世界的标准来衡量，合神心意的人是用一个不同的眼光去面对面前的困难。合神心意的人更加要成就主你在我们身上所要展现的计划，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彰显一个合神心意的生命。天父上帝，袋里面的金袋里面的奉献，我求主你悦纳，让我们奉献的不只是金钱，包括我们的生命，包括我们的时间，包括我们的才能等等，被神使用，为主所用。多谢你听我们祈祷，奉靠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阿们。弟兄姊妹，现在是家事报告的时间，在这里再一次祝大家新年快乐。在这里有两件事情想跟大家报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李牧师为我们的教会写了一篇教牧心声，我恳请你回去详细阅读。李牧师用了很多心血去写他每一篇的教牧心声，盼望用文字去分享他在这段时间的所想所得。所以我在这里恳请你能够用一些时间去阅读李牧师的教牧心声。第二，我们粤语祷告会将会继续在星期二晚上八点举行。我在这里盼望弟兄姊妹，你能够抽出时间，不但为了你自己的需要，为着列宣家事工的需要，为着其他弟兄姊妹的需要祈祷。当我们将我们自己的需要放下，当我们纪念别人的需要的时候，其实神在这里看着我们的需要，神去看顾着我们的需要。所以盼望你能够抽时间来到参加我们粤语祷告会。我要报告的事项就是这么多，请大家一起低头祈祷，让我们作一个结束的祷告。天父上帝，我们再次多谢你，是的，能够
同弟兄姊妹一同敬拜你，乃是何等大嘅福分！我哋能够敬拜你，系主你俾我哋嘅恩典。我盼望我主耶稣基督你嘅恩惠，天父上帝你嘅慈爱，神你天父上帝你嘅圣灵嘅感动同行，常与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我哋嘅祷告交托，奉靠我主耶稣基督得胜嘅名字，阿门。